2014年大熊猫，然后2010年的时候也在四川诞生过龙凤。回家妈妈。2014年，12年来到我们广州，才能14年生下了3胞胎熊猫宝宝的，所以才说他是一位英雄母亲。爸爸呢？他不是你的爸爸。你的爸爸呢？妈妈。妈妈。妈妈真强啊！妈妈头呢？ 那么头呢？啊？对，就是说，我们的熊猫宝宝的毛变得雪白呀，毛洗澡洗得多。哎，这并不是的，因为我们的熊猫宝宝的毛变得雪白呀，它是洗澡洗的多啊。哎，这并不是的，因为我们的熊猫宝宝洗澡洗得多才会那么雪白的。嗯。哎呀，走到妈。